我是高雄市嘉定国小的学生郑依涵。我今仔要念3首诗，第1首、第2个家。我第2个家叫做册，真侪册甲我做伙，亲像父母甲我鼓励，感谢有你甲我来相陪。册予我真侪，册予我智慧真侪，甲我天文地理啥物拢会，甲我对人爱好咧。册的智慧是无价的。第2首，心爱的家乡。嘉定仔是我的家乡，遮有真侪讨海的民众，逐工伫船顶冲冲冲。阮厝边有四福宫，遮的人民真善良，大街小巷有足侪车辆。嘉定仔囡仔一多勇，个性善良，搁坚强。第3首，我的小弟。我有一个古水的小弟，面肉白泡泡，搁幼咪咪，个性嘛是真趣味。毋过伊定定互阿母受气，伊上介意食面，上课拢足准时，平常拢会照顾家己，考试的时足认真准备。